回到 Associate Indigo 频道。今天要帮大家读牌的主题是11月运势。因为录制影片的时候是快万圣节，所以特别布置了万圣主题的 setting， 希望大家喜欢，然后有一点秋天的感觉。在法国好像因为万圣节不是法国的节庆，所以虽然也有万圣节的主题的东西在卖，但是我在出去找的时候都已经只剩圣诞节，就是他们圣诞节很早开始就开始卖圣诞节相关的产品，然后万圣节的东西是少之又少。好，这是题外话。我希望大家喜欢这个可爱的 Happy Dancing Skeleton， 它是会夜光的，但是目前看不出来。好，那今天一样，我们会先从11月整体能量场开始讲解，然后呢，再用塔罗帮大家算11月的事业、学业以及感情。另外，最后呢，我们会附有天使解答的环节哟。那大家可以自行暂停影片，用自己喜欢的方式冥想静心，慢慢睁开眼睛，看哪一副牌组或哪一个水晶最吸引你，那就是要给你的讯息哟。选好了吗？我们要开始解牌咯。好，选择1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天青石，我把它放这边。首先第一张代表你们11月能量的牌卡是19号的 Management， 以及第二张这个是铜矿 Copper。 我看到19，首先我生命灵数19的人可能会选到这副牌组，另外某月19号的人可能会选择到这副牌组。我不知道会不会有生命灵数8的，或者是某月10号生的人会选到这副牌。另外我有看到天蝎座的能量，我不知道为什么，但是我感觉到天蝎座的能量。首先这边有一只小蝴蝶，好可爱哦。首先我先讲这一张铜矿。铜矿它的能量，它虽然不是水晶，但是在这张牌卡上面它写说铜矿的能量场它可以加强其他水晶的能量，所以当你加入了一个铜矿在你的水晶 collection 里面，它可以去加强所有这些水晶，就把它们摆在一起，会增强能量场，有一个 boost up 的感觉，像是红牛就是喝了 Red Bull 的那种感觉。下面下面这一句写 Energize your whole world。 11月是一个增强你整体能量场的一个月份，也就是好像发大绝的一个月份。好，我慢慢来解释。所以你们如果可以的话，可以去找一颗铜矿，然后呢可以放在你自己的身上，你的包包里，你的外套，你的口袋里面，它可以增强你的能量，你就不用喝 Red Bull 好，我来讲这张 Management。 你们第一副牌组的人，你们应该是属于很会沟通，因为这张 Management 它讲的是说你们是一个大部分的朋友可能是管理阶层，或者是你在学校团体里面是一个领导级的人物，你可能是带领团队的人，因为你很有远见，你很会执行，你不但会执行，你还会计划，你也很会分配谁该做什么，各司其职，你看得非常清楚，你非常脑筋思考非常的 sharp， 非常的犀利，很有逻辑性，所以你是站在这个高处的王者，你永远都站在高处，站在远方，你可以看清楚整体的局面，很多人很多事情都要问你，经过你的深思熟虑考虑之后 approve 了，他们才会去做。但是11月你们一样，11月是指这张牌你已经把你目前正在执行的工作事项、事业或者是学校的 project， 你已经处理到了一个不是刚开始，是已经它可以自己 run 的一个阶段，就是所有事都 assign 好了，其实你的工作已经完成了，你只要监督就可以了，而且你也很会监督。11月是一个你可以稍微放松一点点，
放宽心一点点，看着你的团队成员好好去做他们自己的工作，你不需要每一件事情都自己来，你也不需要盯太紧。当你盯得太紧，就变成 control freak， 就变控制狂，你会反而阻止你的团队的成长，你会阻止你的这一项计划的进展，你可能会反而延缓了速度，因为你可能会给大家的压力太大，然后反而他们会做不好事情。所以11月是提醒你，你是一个很厉害的人，你是一个能者，能者不一定要多劳，你之前可能多劳，但11月可以开始让你的团队有空间去成长，让他们自己做，让他们自己去发现该怎么做。你要在后面看跟适时的指导就可以了。然后这边我的蝴蝶是因为这一张铜矿它也有讲，你们11月是一个该把旧有的自己打包，然后寄送给圣诞老公公，没有，就是寄送给宇宙，把它丢到宇宙宽广无尽没有边缘的宇宙，就跟他 say goodbye。你可以思考一下1号牌组的朋友，你觉得你的旧有的自己是什么样子？有哪里是一直都很想改进？比如说你如果真的觉得自己稍微有一点吹毛求疵啦，有点控制狂啦，那你可以趁我今天是10月28号金牛满月，我希望你们在满月的这一天有做满月仪式。满月仪式就是丢掉不适用自己的东西，然后换成一个新的人。11月就是这个能量，你要丢掉再也不适用于你目前状态的思考逻辑规则跟个性。个性很难完全改，但是我们可以改良进步 OK。 所以你可以在11月份可能某一个满月，你可以做这个仪式，把自己觉得自己给旁边的人可能有一点压力啦，这些状态写下来，然后呢你有意识到就是已经是最好蜕变的第一步，然后写下来，你可以烧掉撕掉，就是丢掉寄送给宇宙。当这个动作做了，就是有一种仪式感，你11月就会转换成一个新的自己，你会变成一个人见人爱的上司，你会变成一个谈笑风生，该严厉的时候会严厉，但是平常的时候就是很关怀大家，大家会感受到你的领导力跟怎么说，你会关心他们这种状态的一个好领导者，你可以变成这样的一个角色。我只是举例啦，不是所有的1号牌组问题都是发生在领导团队上面，但是我们在生活的各个层面都有需要领导别人的时候，所以这一组人可能你们是选择蓝色的天青石，然后这边是蓝色的 management， 你要利用你的沟通能力去协调，但是也要懂得倾听。这边有一种倾听的感觉，不管你的团队成员再小，每一个都是大机器里面的其中一个部分，只要少了一个，这个机器就没有办法运作。不管他们再渺小再远，你都要去听他们的意见，他们哪里有麻烦，听然后帮助他们解决，那你这个机器才可以继续运作，好吗？11月19可能是一个关键日，可能有11月19号生的人会选择到这一组，尽量运用11月这种很强的能量场。你们11月能量场就是这种，我刚刚有说发大绝，就是好像玛丽兄弟吃了蘑菇的，或者是超级星星的感觉，好好利用这个能量场去转化自己。你们还是会很辛劳的工作，我看到了一只蜜蜂，但是偶尔也要停下来休息好吗？然后蜕变成另外一个 2.0 3.0 的自己。这边也有很多的粉红色，所以你们在跟人相处的时候，我觉得11月可能跟人是一个重点，人际关系可能是一个重点，倾听沟通，然后用这种粉红色柔性的特质去，你们可能要运用阴性的特质去领导，你们可能之前都是用阳性特质去领导。11月宇宙鼓励你多拿一点那种柔性啊，不用冲太快的那种能量场去跟别人相处，去领导团队，好吗？好，接下来我们要看你的
11月的事业学业。我刚刚又补充一下，我注意到这边有一只海蛇，所以选择1号牌组的朋友，你们可能稍微小心一下，可能在事业上、学业上、人际关系上会有秘密在暗处或在你的背后进行的，可能有小的事情，就是只是说一点坏话，说一点闲话，或者是批评啊，但是其实你不用太在乎，你可能看不太到，或根本听不到。那大一点的是，可能会有一些小人，可能是一个小人会稍微作怪一点，那就是你们自己稍微注意跟小心，不要被你如果有一些不信任的人，不要让他们知道太多，去避免你的计划会被捣乱之类的。然后可能小心啊，我不要去点名啦，但是就是说可能属龙属蛇的可能是关键的生肖，你们大家可以自行对应一下好吗？名字有 A 跟 C 开头的人可能是关键人物。我希望大家不要因为我说属龙属蛇，然后就对所有属龙属蛇的人都好像很警惕，这样不是这样，就是说大家自行判断哈。如果刚好你有不信任的人物是属龙属蛇，我们再去对号入座，不要随便对号入座哟 OK。 好，这边是帮大家抽到11月份的事业学业，这边我又用了吸血鬼牌卡，因为是万圣节嘛 OK。 好，然后呢，首先我要讲第一、第二章就代表了你们11月很强的能量场。你们是一个，第一张是钱币皇后，第二张是 Strength 力量牌，所以你们就是一个很有领导力、很有力量的皇后，而且是钱币皇后，所以11月份你们的事业发展的应该是非常的顺畅、稳定跟扩展，而且是可以赚到钱。你的财务会有财务能量也会增强，所以如果你们想要增加工作上的能量，赚更多，就是更多的资产，你们可以用铜矿去加强这个能量场。反正你们11月就是有一种就是狮吼的感觉，然后像是伊丽莎白2世那样子伊丽莎白1世那样子，很有领导力，很有决断力，然后你们同时是一群你们11月会同时懂得用我刚刚讲的阴性能量去领导别人，去处理事情，所以的钱币皇后就出现了。然后你们也是一个很懂得规划住宅，你们可能很会布置你的家，弄得很美很舒适，同时你的办公室也是一样，你会很懂得把你的办公室弄得非常的有你自己的风格，所有人进来都感觉能量场很好，采光很好，布置得很美。那这样这边我也看到说11月你可能可以，如果还没有布置的人，你就鼓励你布置一下，做一点风水。这边的这个皇后她是在笑，所以11月绝对是你一个笑容满满的月份，就是你可能会得到重要的客户，钱财的进账非常的稳定，反正就是我这边看到的是你是一个很满意的状态，你会得到你想要的东西，是跟财务有关，跟事业有关，你的事业发展会很棒。下面刚好有一张 handshake， 我要再度强调，这个下面的 tea leaf 卡我不是针对上面的卡去抽，但是每次都刚好会对应到上面的卡，所以 handshake 握手这一张牌下面写 A meeting with a stranger could be important， 所以这边有一种 business meeting 的感觉，你们11月份可能会跟一个陌生人会面，这个会面有可能是有很多种不同的 scenario， 你可能去买咖啡的时候突然碰到一个人，然后就聊起来，然后发现说你们可以合作一项事业，你正在找一个这样的人才之类的。第二个是你可能有意图要联系某一些人，某一个客户，那你们可能会真的就有这个 sorry 结巴 business meeting， 然后呢就从陌生人就开始变成合伙人，反正是一种商业上事业上的合作。如果你是学生那一样，你可能会为了你学校的报告，或者是去外面找资源，找厂商，然后可能会帮助到你的这个
企划你的报告之类的。然后这边我看到，所以11月你是这个钱币皇后的能量，记得要用阴性的能量 OK。 这个皇后就是你，就是伊丽莎白一世，阴性能量不代表柔弱，你也是可以很强大。然后你就是这个你把自己当成老板，然后去跟别人谈判、谈合作、谈协议。那这个客户可能是国外来的，这边有个地球，所以不一定是本地的商场，本地的厂商，你可能会跟海外客户合作，也有可能签约。第二章这边是土象的能量，就是有金牛天平的感觉。等一下，对不起，土象的能量而已，没有天平，金牛、处女跟摩羯。第二张力量牌就有狮子座能量，所以选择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可能部分的人有狮子座在你的星盘里面，然后这边刚好有水象，2张水象，然后有一些土象在你的星盘里。第二张力量是说，我刚刚已经讲了，你们充满了 strength， 你们会很勇敢，你们不会怕事，你们会讲出你需要的东西，所以你不用怕有人会占你便宜，你不用怕，就是你可能合约你也会看得很仔细，所以你不用害怕说有人会去做一些小动作之类的。然后不管是对方是什么样的人，你都有这个能力去处理去面对。泰山崩于前而色不改，就是你们11月事业的能量场。那有的朋友，我觉得你们选择1号牌组的人，为什么会说2？看，如果有朋友想要选2号牌组的，欢迎在留言处跟我分享好吗？好，然后你们有的人选择1号牌组的，可能是看起来娇小可爱、纯真天真，但是其实你们是这个伊丽莎白一世，然后大家都看你天真好像好欺负，想要欺负你，想要占你便宜，想要恐吓你、吓唬你，让自己的赚的比较多，分红比较多之类的。但是他们没有想到你是这个，你只是看起来像小孩，但是你其实是内在是一个成熟的母狮，你非常懂得怎么去对付这些人，然后你还有天使的光芒保护着你。我说到天使光芒，这边就有一张 angel， 天使就真的有出现哦。Spiritual guidance, protection from harm。 所以11月不用害怕，你不管你现在是在，你可能真的有生意要谈什么的，你可能会有点担心，像我刚刚讲的，怕有漏掉，合约会漏看啊什么之类的，不用担心，天使会保护你，你不会受到伤害好吗？然后有在做冥想的，就是你可以继续，你没有冥想也没关系，只要找时间静下来，不要有任何声音，跟自己静静的听自己的脑袋在说什么，有的时候你会听到一些点子。好，下面这张 cup 杯子， You should accept valid criticism， 你应该要接受有建设性的建议跟批评。所以这张力量牌这边除了是可能会想要来占你便宜的人之外，它也代表了一些可能不是100%赞同你的人，这些人可能是你的上司，或者是你的同侪，或者是你的同事之间，不是每个人都会去怎么说同意你的建议，或者是觉得你不是每个人都会觉得你做得好，他们可能会有一些自己的意见想要给你，那你可以去判断说他们的建议跟批评是不是有建设性的，如果有的话，不要一味的用大蒜去驱逐他们就是偶尔也是要接受这个吸血鬼可能有一些智慧可以给你，那你可以去倾听，像我刚刚讲的去倾听好吗？不管他再小再远都要听，只要你觉得他的建议有帮助就听。那有可能你们是部分1号牌组的人是 content creator， 那可能你的 follower 追踪者，或者是有一些喜欢给予建议的网友，那你可以稍微不要说都不看，那种真的很无意义的，当然你就是看完就是你也不用理他，但是有效的建议跟批评，这边就是讲你可能要把它纳入你接下来去优化你的作品、你的 content、你的这个计划好吗？第3张圣杯7的逆位代表的是说
你11月会很专注，你不会再被杂七杂八的选项给弄得头昏脑胀。你已经很清楚知道自己要走的方向是什么，然后你已经知道你的情感、你的热情在哪里，所以你不会11月不会脑袋雾的，不会脑雾，就是你已经很知道，你也设定好目标了。底牌是圣杯5的逆位，下面有一张12月 OK。圣杯5的逆位是说，你们好像部分的朋友有想要去弥补一些之前做错的决定，你不想要再让这种事发生，你想要避免自己再重蹈覆辙之类的。这是你们11月的一个事业学业上的能量场，但是你不用担心，你不会重蹈覆辙，好吗？那这个重蹈覆辙的事情，就是之前所谓搞砸的事情，你可能一直都在想，然后你很怕在这种事再重复发生，不会，不用担心。这件事有可能是去年12月发生的，所以到今年11月你都还在，你从这件事情学到了很多的教训，你也成长了很多，改进了很多。那另外是说，如果这个12月跟这张圣杯5没有关的话，你可以期待今年12月事业上可能这个 handshake 会在12月签约，或者是你会在12月这件事情有进展。反正你的事业学业上面，我不知道你们现在有没有期待一件事情，12月会有进展，会有一个消息，或者是你12月会突然有一个很棒的点子，或者是你目前的一个点子12月会开始成型，或者是 launch。 冬天是你这个发展的事项的一个不是丰收，但是是发展的一个季节，应该可以这样说呀。期待今年的冬天，或者是你们做的事业跟冬天有关，不知道有没有的人是做服装跟保暖有关，有的话欢迎在留言处跟我说好吗？就是跟冬季有关的事情，12月可能会开始操作，或者是开始 promote。 反正冬之女神会保佑你，冬之女神会帮助你这项事情有所进展，发展得很好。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爱情。我补充一下，刚刚跟你们 handshake 的对方可能是刚刚第一张的那个钱币女皇，除了是你们选择1号牌的人有土象星座在你的星盘，也有可能你接下来认识的这个陌生人，可能会合作的人有强烈的土象在他的星盘里。另外还有就是我刚刚忘了讲，那2张圣杯代表的是你们也有水象星座在你们的星盘，天蝎、双鱼跟巨蟹，好吗？好，这边呢是代表大家的11月感情运势。好，我觉得大部分的1号牌组的朋友应该是单身，大部分朋友是单身，然后部分的朋友可能之前跟伴侣吵架，如果你们有另一半的话，如果你们之前是跟伴侣吵架，第一张是宝剑3逆位，那就表示11月事情会有好转，不会再那么伤心难过，因为有可能会你的那个另一半会捎来消息给你，可能会寄讯息给你，因为刚好下面有一张 bird flying 飞翔的鸟 news is on the way， 消息就在他来的路上，所以他们可能会来跟你和好啦，就是11月不用担心，如果你是有另一半会复合。然后单身的朋友，你们之前可能经历了一段刻骨铭心的感情，不管这个感情是长是短，还是说只是暧昧，你们11月份会有一种平复的感觉。平复有可能是说因为已经有了一段时间，可能是有些人可能只过了3天就和好了，有些人可能是3个月，有的人可能是3年或8个月，我这边看到8个月，有的人是10个月 OK， 大家自行对应。你们11月可能会收到这个人的消息，一个讯息是你会收到这个之前伤你的心的人的消息，而让你心情有所平复，他可能给了你一个 closure， 跟你解释，然后让你可以你们2个和平的正式的 say goodbye， 或者是你们吵架断联之后
11月他突然又回来，这个回来就是说还一样，可能给一个讯息，给一个 email， 打一通电话给你，但不一定是 closure， 而是说让你有一种你感觉他原来还想着你，所以让你就没有那么难过的感觉。你之前可能以为说他讨厌你，或者是他狠心的怎么样怎么样而断了联系，但是后来发现11月你听到他的消息，这个消息可能是来自他本人，那部分的朋友可能是来自别人听到这个人的消息，而让你会觉得他原来其实不是说不爱你，或者说他是有其他的原因而断联。那少部分的朋友你可能会听到这个人有不好的运势，然后让你心情平复，也是有可能的，但我们不鼓励这样子的想法，好吗？好，我们要正能量哟。好，第2章这边可能有同性的情侣，你们碰到的对象可能是同性情侣，因为这边刚好是这张是很有名的夜访吸血鬼这部电影，我鼓励大家去看，万圣节的时候赶快来看，这是我最爱的一部吸血鬼电影，经典。然后它里面是Brad Pitt 跟 Tom Cruise， OK， 这两个就是这个是 Tom Cruise， 这个是 Brad Pitt， 大家赶快去看。好，第2张 Strength， 这张我出来的时候稍微惊呼了一下，因为一模一样的牌在同一个位置出现，就蛮神奇的。所以你们真的可能有狮子座在你的星盘，或者是你们11月遇到的这个人，他有狮子座在他的星盘，他可能真的是太阳狮子，或者是他的金星上升或月亮在狮子，而这个人的出现会给你力量。当然这一张也代表的是说，你们因为整体11月就是一个很强能量的月份，你们就像喝了红牛一样，所以不管是在事业上、学业上还是感情上，你们都有一个很棒的自信，很有领导力，不会很容易，不会有玻璃心，不会好像谁突然不回你讯息你就在那边小脑补或者心理小剧场很多，不会，你是一个非常脑袋清晰的一个状态，所以你也不用怕11月会被什么感情欺骗啊之类的，都不用害怕。然后你的这种力量也会吸引到正确的对象来到你的身边，因为不是每一个人，因为你们的力量强的时候，就会那种他的能量不够强的话，他们就会被你就会怕你，你就会很 intimidating， 我英文这样讲。所以11月你要保持自己的能量，你的能量状态好，就会吸引到那个真正的国王跟女皇来到你的身边，因为他们就是不怕，他们不会怕你，因为他们跟你一样是同样的阶层的人，阶级。我们不要说阶层阶级，我是说能量场，好吗？就是他跟你一样也很有领导能力，也很有自信，就是会吸引金桃花。金桃花就这么出现了。 OK， 好，然后下面这一张是 Fair Man， 帅哥好，1号牌组11月应该蛮欢乐的。Fair Man 就是窈窕男子，如果用中文这样翻，就是很俊美的男人。那这个俊美的男人他可能是金发，或者是有白发参差，或他整体是灰发，所以你们11月会跟这样的男性或者是阳性能量强的女性有所交流。这个人有可能是你11月会遇到的对象，他有可能有狮子座在他的星盘里面，或者是这个人是你在等之前伤过你的心的人，都有可能。大家也可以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好吗？谢谢。然后这一张权杖8的逆位，一个是说，我想先讲底牌命运之轮的正位，下面刚好有一张 Sun 太阳牌，太阳牌又让我想到塔罗的太阳牌，狮子座能量又再度出现。我补充，好，力量牌，因为我们传统塔罗力量牌里面有一位侍女跟一个狮子，所以这个人我补充，他不是只有狮子座，他还有处女座，所以可能是你们选择1号牌组的人有狮子跟处女在你的星盘，你们可能是8月生的，或者是这个你11月遇到的人，或者是你正在等待之前伤你心的这个人，他有狮子跟处女在他的星盘里，他是8月生的，好吗？然后狮子座能量出现 OK， 命运之轮下面是太阳牌 Happiness and Well-being， 所以你们整体感情在11月是充满阳光，充满欢乐，然后你的身心能量状态都非常的好，所以我刚才说你们会吸引金桃花嘛，
也可能就是你这样的能量场部分的朋友就吸引回之前他伤你的心的人回来。当然如果他们是之前伤你心是因为真的是用那种不好的手段伤你的心，当然你就不要接受他们好吗？但是我大部分觉得11月回来是因为他们也有所改变，才能去 align 你的这个高频率的能量，所以他们应该也是进化过版本才会回来。所以不管有没有这个人，整体上来说你的感情状态都是快乐、幸福跟身心能量都很好、很平衡的一个情况。命运之轮正位，也就是说部分的朋友，我们刚刚说单身嘛，大部分的人你们可能已经单身了好一段时间，超过了10个月，命运之轮转动成正位了，你终于等到了这个时刻。我没有要说你们11月会脱单，但是你11月开始的整体能量场就是一个很正向，然后你开始摆脱那种以前吸引烂桃花的那种能量场，你现在开始吸引的都会是好桃花，因为你们有这个力量牌，你们也很懂得什么时候该回讯息，什么样的人该直接切断 say goodbye。 好，我回来讲这张。那这张 OK 我补充，就是你可能等这个之前你可能还很爱他，如果你是这个还很爱之前那个人的朋友的话，可能你们的时间点到了，可能11月他就是你们再度见面的时刻，不一定会复合，这边没有看到复合的能量，但是有可能会重新联系上，然后让你们之前的那个循环有所结束，就是一个 closure。 那接下来是怎么样？应该是蛮开心的。好，我回来讲权杖8逆位，下面有一张 ball是蝴蝶结。 You are highly thought of， 你是非常被人想念的，可以这样讲。你们11月的桃花应该蛮好的，就是不是只有这一号人物存在，你可能会有很多各式各样的桃花，你会遇到各式各样的人，那你可能没有把他们看在眼里，但是这些人都会时常想着你，因为你很吸引人，然后你又常常不回讯息。权杖8逆位让我感觉到你们11月可能因为你们工作很忙什么的，没有空理那些你觉得不是很吸引人的人选，所以你会被他们一直想念，因为你都不回讯息。那第二个是说你可能会等待一些消息，这些消息会比较慢来到，有可能是这个人的讯息，他虽然寄了讯息给你，可是你们又重新回复联系之后，你们的往来讯息速度会很慢，因为各种的原因，可能他忙你也忙，导致你们的沟通的那个速度会比较迟缓，而会有这种互相被想念的一个能量场。还有对，反正11月虽然是一个很快乐，就是感情上很 happy 的月份，但是在传讯息跟沟通上会比较被延迟，没有办法那么迅速，有一些可能也没有办法有亲密关系。亲密关系就是我们大人的亲密关系，就是因为可能真的，我是觉得你们11月会很忙啊，所以导致没有办法常见面啦，没有办法常沟通聊天啊，然后没有办法常接触对方呀，然后会常常想念对方啊，因为很想要赶快跟对方有就是火热的交流，这样。好，我们最后来看sorry，OK， 差点忘了，谢谢 Spirits 提醒我要帮你们用这个 Lovers Oracle， 他们帮你们抽，看宇宙指导灵有什么关于爱情的讯息要给你。好，我刚刚这一排我看到第3个讯息，如果11月你碰到一个对象，这个对象可能如果他是新人的话，他可能一开始他可能有狮子座在他星盘里面，所以他可能会出现在你面前是那种很骄傲，然后很拽，或者是很臭屁，或者是不太好沟通，你会有点讨厌他。然后这个人可能但是他很帅就是有一种不打不相识的感觉，你可能一开始
他可能也会被你气到，因为你是那种比较可能冰山美人，因为你是那种很泰山崩于前色不改的人嘛，所以他可能想要吓你的时候，可能想要用什么地位、权势、金钱来让你知道他很厉害，但是你都不看，就是你也没有什么反应，你有看在眼里，但你没有反应，你不想要去增加他的气势。有部分1号牌的朋友可能会遇到这样的情况，那他可能是这个有灰发或者是他是金发的人，可能是染发染成金的，或者是他有 you know what I mean。 好，如果有对应到我很好奇，真的有碰到这样的人，欢迎在留言处跟我说好吗？谢谢。你们的指导灵宇宙给了你3张关于感情上的建议，11月的建议，我们来看一下。Sorry for my nails。 第一张是 Look deep within your heart and you will feel my love. My love for you is as deep as the ocean. 好多 deep 好，你要往你自己的内心看得深入一点，你就会找到我的爱，你就会感觉到我的爱。我对你的爱是如海洋般的深。这一张好，我想先说是你的指导灵对你表达爱意哈，就是你不要忘记你的指导灵跟天使都是爱着你。我们刚刚在事业上有看到有天使在保护你，对不对？那这一张我觉得有可能是你这个之前伤你心的人，他告诉你说他其实是很爱你的。你如果对他有任何的怀疑，他利用今天这样的机会想要告诉你他的爱，对你的爱如海洋如此的深。我不知道讲到这张卡会不会有人有感触，你可能会想到某一个人，你可能会感觉是这个人在跟你讲话，因为第2张就出现了 forgiveness 原谅。 Stop focusing your energy on past events， 要停止再把你的能量专注在过去的事件上。 For life is too precious to waste， 因为生命太珍贵，不值得这样浪费。 You create your reality by what you think， 你是由你的思考来创造你的真实。By what you think, dream and imagine。 OK, sorry， 你的真实是从你的怎么思考以及怎么梦想，怎么去想象而创造出来。所以你如果想象一个美好的关系，你就会拥有一个美好的关系。如果这个旧的人回来，你要记得去原谅他过去对你做的事。如果前提是你想要继续跟他有交流，那你就要去原谅他之前的态度跟做过的事情，然后去想象一个跟他之后的相处跟未来是很顺畅、沟通良好、互相有爱的，好吗？第3张 Give thanks for the blessings of love soon to come your way。你要对即将到来的爱心存感激。对啊，你的爱人要来了。Know that you deserve to be and have all that your heart truly desires。 你要知道你值得拥有所有你的心想望的事情，你的心真实想要的东西，你值得。1号牌说你们是不是真的在等一个人？你们是在显化一个人的出现，跟他在一起。那没有对象的话，那你们可能有一个大概的轮廓，一个你的梦想另一半的轮廓。那这个人快要到来了，所以有可能是11月来或12月来，因为刚刚我们看到12月。那宇宙说，如果你真的得到了，你要心存感激，你要感谢，这都是你诚心显化以及宇宙应允你的愿望而发生的，好吗？好，我们最后来看，不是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整体11月宇宙有什么建议要给你。好，我来抽一下，天色渐渐暗去，我们赶快加紧脚步。这边是宇宙给你的2张对于11月的建议。 Trust 相信，你看蝴蝶又出现了。 The universe has a plan for you， 宇宙有一个为你做好的安排，所以你要相信信任宇宙，它会给你安排最好的道路。那我相信你现在能量场这么好，
就是因为你已经在正确的道路上，所以你的频率很高，所以你要相信不管发生什么事都是为你发生，而不是来折磨你的，好吗？所有发生在你身上的事情，11月你要相信宇宙，然后他们都是帮助你蜕变成蝴蝶的一个功课，一个就像我们跳栏杆那样。好，要过关，你们是吃了超级星星的玛丽哦，要记得。第2章 Lunar Eclipse What the fuck I'm sorry 我要把刚刚那个剪掉。我刚刚说我的妈呀，月食啊，今天不是金牛月食吗？ Open the door to a higher dimension， 你要打开通往更高 dimension 的那一道门。 dimension 我又忘了。好，大家应该知道 dimension 的意思哈。我没有办法在今天 po 这支影片，但是我希望你们如果今天是真的是金牛月食，是一个重要的时间点，你们绝对要开始冥想，可以帮助你通往其他的dimension 到底叫什么啊 ？Oh my god！ 但是会让你帮助你开拓眼界，打开第3眼，因为我们不是一个只是3D 的动物，我们是4D 跟5D， 精神层次就会走到5D 6D， 这样看我们的修行程度多高。宇宙鼓励你去做身心灵的修行，让你可以通往你精神的层次，你会看到更多帮助你的讯息，你会看得更广，好吗？好，终于最后我们用天使解答牌。好，宇宙给了3个答案，一样，我们可以暂停影片，慢慢想，慢慢静心，想着你的问题，然后看哪一组牌最吸引你，那这就是要给你答案。首先我们会从左边开始解答。第一个答案是 Look for a sign， 请寻找一个 sign， 一个神迹一个迹象，可能是天使数字，可能是某个人的生日姓名，对你只要你看到你有一个感应，那就是迹象，就是要告诉你的一个讯息。有可能是我这边想到雷神索尔 I don't know why， 因为他手上拿着一道闪电，可能闪电对你来说是一个关键意义，也有可能闪电蝴蝶在11月可能对你有关键意义。如果你有看到蝴蝶，可能就是宇宙给你的一个 sign， 说你做得好哦，要蜕变了哟。好，我们看第2个答案 Let go， 让它去吧，放手 Let it go。 好，对不起。好，就是不管你问的是什么，是时候要放手，不要再管它了，让它回到就是过去就让它过去，不要再执着。那也有可能我们刚刚有说嘛，把你旧的自己，或者是这可能不是自己，就是旧的关系，旧的人际关系，就放手丢掉，交给宇宙吧。好，第3个答案 Peaceful resolution， 不管你问的问题是什么，都会有一个和平平和的解决，所以不用担心你可能跟某个人吵架，跟某个客户有争执，或者是你害怕会有争执，不要担心，就是运用你的阴性的能量跟善于沟通的特质，这件事情绝对会有个和平的结束，好吗？天使保护你哦。有彩虹哟，你看彩虹又出现了，这边这一组同性的族群可能还蛮多的。好，那我希望今天的读牌对大家有帮助，祝福大家11月顺顺利利，然后当快乐的玛丽哦。然后呢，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也欢迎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你们的按赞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也可以帮助这支影片传播给其他需要的朋友，好吗？非常感谢你们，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Associate Indigo， 在上面我会 po 每周塔罗运势跟不定期其他主题的塔罗运势，很期待在我的 Instagram 跟大家互动哟。好，那感谢你们今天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好，选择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绿萤石，我把它放这边。首先我们用2张神谕卡来看一下你们11月的整体能量。
第一张是 Curiosity 29号，第二张是这颗美丽的紫黄水晶 Ametrine。11月29号可能对某一些朋友是一个关键日。这边有生命灵数2跟9的人可能会选到这一组，以及29岁上下的朋友会选择到这一组。另外，因为这2加9是11，所以11又对应到11月份，所以这个巧合性、共识性非常的有趣。11月份应该算是你们今年会是蛮重要跟关键性的一个月份。我这边有联想到双生火焰的讯息，但是我不想要太强调，因为我们还是要用塔罗牌来看一下你们11月的感情运如何。但是因为这边有2个人，我先讲解大致上 Curiosity 好奇心这一张牌，意思是说选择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11月可能会吸引到很多人的注意。一个讯息是说你们会吸引到很多人的注意，不管是在事业上的还是在感情上的，就是你们桃花可能有点旺。这个桃花旺可能是因为你们一直散发11月你们的神秘感很强烈，所以会引发很多人的好奇。那如果你是在公司工作或你是在学校学习的话，你可能会散发出一种冰山美人，或者是说有点忧愁，大家不知道你在想什么的一种气质，所以很想要来靠近你，跟你说话，想要知道真正的你是什么样子。那如果有意图比较不是很正当的话，可能就会想要去知道你的秘密，想要知道你的真面目，会不会有一些跟平常大家看起来不一样的地方。那第2个讯息部分的朋友，你们可能是公众人物，你们可能会把自己的形象、影片放在网络上，所以有各式各样的人，来自世界各地的人可以看到你。那这样也是一个吸引大家的注意，而这些网友会对你非常的好奇，会想要来探究你的背景，你来自哪里，你的想法是什么。同时感情方面，你们就是会有很多的对象，这些对象不一定都是你喜欢的，但是他们都很想要来靠近你。那很多就是如果你们已经是成人的话，那这些人一定是也会有那一方面比较亲密关系的好奇心，想要来接近你，想要来看。你可能平常在外表现的就是比较可能气质优雅啦，或者是比较保守啦，那他们很想要知道，如果跟你亲密接触会是什么样子，如果可以看见你平常人看不见的地方会是什么样子，这样这边大家就可以并且靠着这个图像来想象我刚刚的意涵。那另外还有一面就是说，这也是叮咛选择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在11月可能自己也要注意，不要太去管别人的闲事。所以管别人的闲事，你们可能是很热心，然后会想要知道你身边的人、亲朋好友他们发生了什么事，或者是你很想要有义气的帮忙。那有些人可能只是纯粹喜欢听八卦之类的，每个人的原因不一样，但是记得11月份万一有一些什么让你勾起你好奇心的事情，千万要小心自己的分寸，不要太去探究别人的私事这样。那另外可能也有一个方向是说，如果你们11月有遇见一个人会勾起你的好奇心，那要大概抓好自己的界限，什么事情可以去问，可以去探查，什么事情你要退一步，或者是说要小心这个人平常相处起来跟实际上的他是否是一致的。这是我这边看到你们11月大概整体的讯息，就是会很吸引人啦，很有神秘感。Ametrine 这一张，你们11月还会遇见一个OK， 我现在没有想到，你们11月可能会遇见选择的情形，需要选择，而这个选择可
可能是大的选择，所以会特别出了一张紫黄水晶的卡牌来提醒你。你们可能会有天秤座的能量，刚好又出现29号，加起来11是正义牌，也就是天秤座的能量，所以非常非常的巧。选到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可能很多人都是天秤座。我的意思是有天秤座在你的星盘里，所以你可能是上升太阳、月亮、金星，或者是火星在天秤。我觉得如果有火星在天秤的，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因为火星天秤的人会有一种诱惑力，这个诱惑力并不是你们特意去营造的，你们不用穿得很火辣或怎么样，但你们就是有一种吸引人来接近的魅惑感，好吗？然后你们如果有天秤座的能量，在做选择方面，那大家知道一定是会很难选择，小至吃什么，然后中至交友软体要往左滑还是往右滑，那大致就是你可能是工作上要选择哪一个公司，或者是要去哪一个城市工作，或者是哪一个学校去进修，甚至是哪一个你可能有很多的选择的对象，要跟哪一个人在一起之类的，这是你们11月会碰到的一个情况。好，然后部分的朋友，你们可能外表很可爱很清新，不管男生女生，这是我补充的一个讯息，才会吸引别人想要来探究你，因为你会有一种多重面向感，你看起来好像很纯真很可爱，那叫什么？中文叫什么？纯欲是不是？OK 对呀，你们2号牌组的朋友可能有一种纯欲感。好啦，欢迎大家在留言处跟我们聊天，有对应到的话。现在我来抽塔罗，看一下你们11月的事业跟学业。好，这边是用塔罗跟 Tea Leaf 卡帮大家看的事业学业11月的时候，这边有你们抽到2张7号，所以7对你们来说是一个关键数字，可能生命灵数7的人也会选择到这一副。另外你们可能有一个某一些部分的朋友，某一个事业或跟某一个人合伙了7年或7个月，或这个事项已经准备了7个月或7年，有的朋友。然后你们有2张都是刚好这边都是一个人的形象，这边这2张都是2个人的形象。我先讲，因为有好几个不同的讯息。第一个是说，我先sorry，第2张是愚人的正位，所以你们有牡羊座的能量在你们的星盘里，有的部分，然后有2张宝剑，所以你们有风象在你们的星盘，部分的朋友有火象在你们的星盘。但是11月是一个你们需要思考跟选择的一个月份，我们刚从这边就已经有看见，所以11月你们的脑活动可能会比较多，会比较烦心的，事业上比较烦心一点点，因为你们需要做选择。我这边看到通常宝剑7逆位有2个说法，一个是说你可能一直卡在一个旧有的思考模式跟做事的方法，那这张牌逆位出现的时候，代表的是说你应该要跳出这种旧有的模式，应该要用新的方向去思考，才能突破目前一种无法继续发展的状态。第2个讯息是宝剑7的逆位代表的是终于愿意从以前的虚假跳脱，不想要再隐藏自己真实的想法，不想要再欺骗别人或欺骗自己。但是它其实逆位也有欺骗自己的成分，欺骗自己的成分的意义就是你一直让自己活在舒适圈里面，用旧有的思考模式跟做事方法处理事情，然后不听别人的意见，这也是欺骗自己，明明知道应该要改进，应该要进步，但是不愿意去改，这也是欺骗自己的一种。但我这边看到的就是说，你们11月份会跳脱出这一种自我欺骗的能量场，你们开始愿意面对真实的状态，然后用愚人的精神能量大步的向前冒险，往前走，一个人往前走。你可能在2月的时候，这边有几个讯息，可能有一件事情是在2月的时候发生，你可能有一个事业是在2月的时候成型，或者是在2月的时候你有了一个领悟，这件事情让你在11月决定不想再隐藏自己，不想再为了别人，不想讨好别人，或者是为了一个合伙对象
去只配合而不说出自己真实的意见，这是其中一个讯息。第二个是，如果你11月愿意，你是为了一个部分的朋友是为了一个2月即将发生的事而决定要诚实面对自己与他人。另外一个讯息是，如果你11月决定跳脱这种旧有的做事方式，然后表达真实的意见跟想法，可能会帮助你接下来明年2月的某一件事情的进展。第三个讯息是11月你可能会有一个人脉，一个人他是2月生的，或这个人是你今年2月认识的人，你在11月的时候会发现他的真面目，好吗？这边是几个讯息，大家自行对应。第二个愚人这边的能量就是11月你会大步向前走，你会拿出这个勇气跟精神，你愿意跳入这个未知的领域去冒险。为什么我说一个人？因为他往这2个人这边走，这2个人是宝剑3，所以11月我觉得你可能会跟一个人分道扬镳，这个人是事业上的合作伙伴，或是某一个公司的，可能他是主管，他可能是你的一个老板、投资者、主管，一个学校的老师，如果你是学生的话，你决定不再听他的，你决定不再被他控制，你决定要走出真实的自己，活出真实的你，讲出真实的心声。所以这个伤心的能量是跟这个人的分手，这个分手不是情感，因为我们现在是看事业跟学业，好吗？但是我觉得这个伤心的能量是你自己选择的，你决定不再跟这个人合作，因为他可能对你没有太多的帮助，他只是限制你，跟让你觉得有被打压的感觉，部分的朋友。所以你决定走向这个分道扬镳的抉择。底牌是权杖7的逆位，这边也是2个人，你跟这个合伙对象已经僵持了很久，努力了很久，但是你看这2个人的情绪张力是一种有点互相不信任，猜测对方，不知道对方在想什么，然后有一点点需要保持自己的界限，没有办法很和谐的互相信任，心连心的合作。所以你们现在逆位是指11月你决定要放弃这样的合作方式，跟就是合作起来没有很顺，然后很心累，所以11月你才会决定跟这个人分道扬镳，或跟这个学校或公司分道扬镳，然后去走自己的路。但是我要告诉你，恭喜，因为这边的 Tea Leaf 能量非常的好。Gong， 是讲吗？因为我之前某一个读牌有问过我的网络上的朋友，好像有一个朋友有留言回答，我忘记是不是讲好，他下面写 an exciting event， 有一个令人兴奋的事件会发生，然后他刚好出现在愚人的下方。愚人就是一个其实算是快乐跟兴奋的能量，就是你决定自己走这条路，其实是会让你感到兴奋跟期待未来是这种未知的道路是长什么样，想要冒险的感觉。那可能是反正11月会发生一件事情让你感到很兴奋，然后去支持你这种想要往前冒险的心。然后这个宝剑3的下面刚好出现星星 guaranteed success， 所以我们不要看到宝剑3好像天哪，宝剑3呢，我会难过。对，你会难过，因为你可能要跟一个合作很久的人分开嘛，然后你可能会有一点点的害怕，怕自己不行，怕孤单，怕没有人帮自己。这个人也有可能是我刚刚有说合作7个月或7年，这个人也有可能有的部分朋友是3个月，也是有可能。然后呢，所以不要担心，你的分开是对的决定。因为我刚刚有帮这边抽一个解释牌，出来的是圣杯9。圣杯9是一个非常情绪满足、开心、自我
满足的一张牌，所以你的分开是对的决定，是对你自己好，你会感到开心。下面又有星星，星星牌就是拥有希望，所以你的这个决定会帮助你接下来11月之后的事业发展是充满，你的成功是被保证的 guaranteed success。 好， cup 这第一组也有出现，而且很有趣的是，我在算第一组的时候有问，因为我刚好脱口说出牌组2，所以我在算第一组有说，如果也有想选牌组2的，欢迎在留言处分享。结果现在看你们的牌就又出现 cup， 所以我强烈觉得有朋友也是1跟2选不出来。You should accept valid criticism， 你应该要接受有建设性的批评跟建议。这个当你放弃跟这个人，第一个讯息是，当你放弃跟这个合伙对象，他可能是一个人，或者是一个公司或学校，或者是客户，你不是说把他脱离了就对，补充这一张在第一组也有出现，你跟他脱离不是代表说他真的是完全是坏人，你跟他的合作虽然合作不顺畅不协调，但是他一定有教你的让你学习到很多的地方。这张牌是那个夜访吸血鬼，我鼓励大家去看，尤其现在万圣节超适合看这部电影，吸血鬼电影巨作经典，它是 Brad Pitt 跟 Tom Cruise 合作的，所以 Tom Cruise 的这个角色在里面叫做我忘了他叫什么名字，他叫 Louis 好像是，然后他是什么名字我有点忘记了，反正他是他的 maker， 所以他教导他成为吸血鬼的所有的 process， 所以他的成长，吸血鬼的成长过程他都在，但是他很讨厌他们俩其实是不合的。其他我就不讲，如果想要去看电影我就不讲太多。But anyway， 最后对不起，我还是要讲，可能会有剧透哦 sorry， 但是因为我要读牌，因为这张牌的能量就完全对应到我刚刚讲的，就是决定要分道扬镳，自己走自己的路，这就是 Louis 他在这部电影里面经历的一个故事的历程。他最后决定独立，因为他对他的保护很强嘛，但是其实他虽然很讨厌他，然后离开他，但是他在他这边还是学到了非常多的东西，怎么样当吸血鬼，他融会了他教他的东西，以及他后来自己学到适合自己当吸血鬼的方式，融会贯通之后，他才终于成长成一个成熟，然后懂得怎么样去当吸血鬼，继续独自过生活。所以这就是你们11月的能量场。然后呢，你的这个分道扬镳的这个人，他一定是给了你很多的意见跟批评，那你不要就是因为一分开就把它全部都丢掉。他对你的批评指教一定很多是有建设性，会让你学到，也会让你帮助你之后独立的道路的发展，所以你要去接受。第二个讯息是说，如果就像我刚刚讲，你们如果是在网络上有大家会看到你的作品或看到你的言论意见之类的，那一定会有很多网友会给你一些建议，那这个你们也就是虚心接受，自己去判断什么是有建设性，那就听进去，下次改进。如果当然是那种如果只是为了批评而批评，就可以不用理他，好吗？这个讯息完全跟第一组也有对应到，所以我觉得你们两个可能有重复，就是会选不出来了，所以你们可以2组都听哦。好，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来看感情。好，牌组2的朋友，这边是帮你们抽到的关于感情，11月的感情。我觉得第一张世界逆位，然后跟着这应该是宝剑侍卫的逆位，还是骑士呢？没关系，因为呢，我觉得你们可能因为事业的关系被干扰，然后你们可能没有太多的心力放在感情上。你可能是有的人是常常旅行，常常跟海外的客户做沟通，反正就是没有办法花太多时间处理感情，因为你常常跑来跑去，你的心静不下来。你可能就算你有情感对象，在跟他们相处的时候，你可能还是需要常常看手机，而导致你没有办法给你的情感对象有足够的沟通 quality time， 然后所以你的情感对象可能会觉得，不管他是暧昧还是在交往，好吗？
会觉得你不够重视他们，或者是你跟他们沟通的时间不够多，而导致他们没有办法跟你维持这段关系，你也没有办法给他们很稳定的一种连结感。你可能有固定星座在你的星盘，金牛、天蝎、水瓶跟狮子，或者是你的对象，如果你有对象的话，暧昧或交往中，他可能是有固定星座。那你呢？这边宝剑又出现，所以你绝对有风象在你的星盘里，天秤、双子跟水瓶。然后权杖又出现了，所以你们的火象也蛮重的。那这边有21号，也就是说生命灵数1、2跟3的人可能会选择到这一组，或者是你的对象有可能是生命灵数1、2或3，或者是你跟你的对象可能差3岁上下。你呢，是一个怎么说？你可能没有办法去给一个承诺，11月的时候，而会影响到这段关系。就算你再努力，权杖9有一种你已经很努力，你好像你想要维持情感关系，或你很想要去约会，但你有一种力不从心，很累，有一种在战场上受尽，你没有受伤，但是你一直在外面争斗。这位侍女身上的血，就是她在外面争斗的结果，她被她打败的敌人的血在她的身上。那这边代表的是，可能是因为你的事业太忙，然后你又要处理情感关系，让你11月会很累。因为它下面刚好有一张 can，就是手杖、拐杖。Pay attention to your health， 要注重，要小心11月的健康，因为你们可能会工作忙碌，又要面临选择，处理合伙关系，又要处理感情的话，你可能会影响到你的身心的健康。那再来是你会有很强烈的界限感，因为我们最后一张底牌是权杖5的正位，权杖5是冲突，所以你可能会因为这些凑不过来，你可能觉得自己很努力，但是对方还是可能会抱怨，或觉得你不够对他不够关心之类的，然后你可能会觉得他不够体贴你，明明知道你的情况，那你们两个就会有冲突跟争执。然后这个人他是一只蜘蛛，他的4只脚很坚定的卡在地面上，所以你会很站稳你不会去妥协。11月感情状况是你不会去妥协，你会觉得对方应该要关怀你，或者是要体谅你，所以你们的争端可能不会有所解决。但是好，我从这边替例一起讲，世界的逆位下面是 Caesars， 所以因为这种不协调，会有 disappointment in some affair， 你可能在某一些情感关系会有一些失望感，而需要把它们剪断，就是你会发现不合适。第2章的这个宝剑侍者下面是 kangaroo， 袋鼠。Unsettled times need to plan ahead， 就是因为你的过多忙碌，有一种焦头烂额，所以你没有办法去好好的，可能没有好好办法计划约会，没有办法先约跟这个感情对象或约会对象先约好什么时候见面，你都是临时来，或者是答应别人要见面要做什么，最后又爽约之类的，因为你有别的原因，所以你会这个袋鼠也是一个很累的状态，他看起来也是非常的累，然后跑来跑去，已经力不从心。Unsettled time 就是unsettled 就是一种没有安定感的感觉，所以11月的感情上你可能没有办法安定。Need to plan ahead， 你需要事前计划，但是我觉得你就是这种跑来跑去。当然你真的很想维系感情的话，那这边就是建议你绝对要事前计划，你要把时间好好的分配好，你才能维持一段感情。那这个拐杖就是注意健康嘛，不要太累，身心上都不要太累哈。然后这个让我看到月老，有的人可能可以去拜月老，11月的时候去祈求一个平和的稳定关系，然后祈求自己有时间去处理感情关系。然后这个权杖5的下面是 coins 钱币，所以你 maybe 感情上不是很顺遂，但是你绝对会有钱进来，好吗？ Money will be coming to you， 就是钱会来到你的身边。所以
感情上不用太伤心难过，情感不满足，但是我们物质上会稳定 OK。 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用这个浪漫天使卡 Lovers Oracle， 看宇宙有给你什么建议。好，宇宙给了你2张11月爱的建议。第一张 Deep in your heart you already know the answer, do what feels right。 在你的内心的深处你已经知道答案了，所以就去做你感觉对的选择跟决定，好吗？这个我觉得蛮清楚的，我觉得这个就对应到这个 Caesar， 就是你可能要跟某人断开关系，那你如果觉得这样比较好，对双方比较好，那就去做。Power 力量 You instinctively know what is right for you and you have the power to say no or to walk away at any time。 你有这个直觉，知道什么对你是最好的，所以你也有这个力量跟权利去拒绝别人，或者是在任何时间离开。 Oh my god， 2张牌都在叫你离开这个关系耶。所以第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11月的选择能量真的很强，所以这个离开能量不是只有事业，还有感情，所以你们可能正在更新自己，然后因为要更新自己的能量跟走到一个未知对自己最好的道路，所以你在事业跟情感上都需要去选择离开那个可能没有办法再继续下去的连结，以及可能因为这些连结对你来说，对双方来说都是消耗能量的，那也许所以你知道11月你知道应该要离开最好。所以这个可以对应到，如果你现在是有的人是有男女朋友，有的人是已经结婚的，有的人是只是跟暧昧对象 situationship 之类的，都可以对应好吗？我希望这些建议有帮助到你们的做决定。然后呢还不是最后，不要担心，我们来看一下整体11月宇宙有什么建议要给你。好，指导灵跟宇宙给了你们2张建议，是针对11月的。如果有人说为什么1号牌组有3张，然后为什么这2号牌组是2张？因为这个刚刚问的时候，你们的指导灵说给2个建议，好吗？好，然后这边2个建议是，第一个是 Sun Find a balance。 哇这张第一组也有出现，真的，你们1、2组有重叠哦。好，第一张这个 Sun 太阳，你要找到一个平衡感，所以平衡感 balance 就是天秤，所以天秤座能量又出现。11月真的是对你们来说是一个需要平衡好自己的身心，才能做出最对的选择的一个月份，一定要平衡好，凡事平衡，感情跟事业，或者是事业跟家人，或者是你的身心状态都要平衡，好吗？第2章是 Trust 信任相信。 The universe has a plan for you， 宇宙有一个对你的做好的计划，已经帮你铺好路。所以我刚刚是不是有讲，你们11月可能是因为转变蜕变的月份，所以需要离开很多旧的能量场。我们刚好又经历了昨天是礼拜6 28号，金牛座满月月食是一个完全蜕变的一个日子，一个很关键的能量，所以很多人会在这个时间之后走入一个新的时间线，转变成一个 2.0 的自己，然后很多人事物都会被丢掉，都会不见，因为他们已经不再适用你，你们的时间线已经不一样了。所以你要信任宇宙帮你安排的道路，你走出去就是最对的选择，宇宙会帮助你，会保护你，会指引你 OK， 你就是这个蝴蝶。最后我们一样用天使解答来解答2号牌组的问题。好，这边是3张天使解答，你们可以先暂停影片，静心问你的问题，睁开眼睛之后看哪一副牌最吸引你，那就是你的答案。首先我会从左边这边开始解答。第一个答案是 unlikely， 可能不会。 unlikely 就是不太可能会发生，不太可能是这个样子，不太可能是你想的这样。好，第2个解答是 let go， 放手。
这边真的如果第1号牌组来看第2号牌组，你们一定也会惊呼跟鸡皮疙瘩，因为同样的答案在同样的位置出现。不管你问什么问题，天使说放手，不要执着，让它去吧，让宇宙来解决，顺着宇宙的安排，不要再去关注说它的结果是怎样，好吗？所以有可能1号牌组的又跑来听2号牌组，然后又问了相同的问题。如果问了相同的问题，答案又是这个，那欢迎大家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谢谢你们。第3个解答 ，forgiveness 原谅，真的有一种观世音菩萨的感觉，有一种和谐大爱的能量场，所以你们可能11月很需要这个大爱的能量场。不管你问了什么问题，用这种原谅的态度去看它，去放过它，不管是人还是事，那你11月就可能会充满，你就会因为原谅的能量而让自己放松，卸下一个重担，事情你才能有空间让 abundance 让丰盛重新进入你的生活。 OK， 有在修佛的也就是可以念经啦，然后去做一些服务的活动，可能会对你们有帮助。那教会也是，如果是你们有宗教信仰的，都可以去做一些服务的活动，好吗？那我希望今天的读牌对大家有帮助。很抱歉我今天的声音有点没有精神，因为最近好像有邻居，就是新的邻居搬进来，然后晚上看电视非常的大声，所以我都没有办法睡觉。然后也希望大家帮我集气，就是我们要原谅，要 let go， 然后集气请大家指导灵告诉这个邻居晚上不要看电视早上也不要看电视，因为他主要是看电视听音乐声音都非常大。请大家帮我集气，让我可以睡好觉，然后读牌才有精神，谢谢你们。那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也欢迎将这支影片散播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那你们的按赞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我也很开心每次看到大家在留言处的分享，然后你们的互动都会帮助这支影片也去传播给其他需要的朋友，好吗？非常感谢你们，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老 Sophie Indigo， 在上面我会抛每周运势以及不定期的其他主题的塔罗运势，也欢迎大家在我的 Instagram 上建议接下来看你们想要听什么样主题的读牌，非常谢谢你们，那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好，选择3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拉长石，我把它放这边。首先我们用2张神谕卡来看一下你们11月的整体能量。第1张是27号的 Compassion， 第2张 Tiger Eye 老虎眼，把它放这边。好，这2张首先生命灵数2跟7以及9的人可能会选择到这一副牌，也有可能有生命灵数5的朋友也会选择到这一副。然后11月27可能是一个关键日期，某一件事情可能会发生，或是某一个人的生日，或是可能会遇见某一个人或某一个计划的展开，或有一个会议之类的。同时某些朋友是27岁上下，在11月你们会是呈现一种多思多虑的状态。这一张牌 Tiger Eye 老虎眼是给水星主宰的双子跟处女座能量的朋友，所以选择第3号牌组的朋友，你们可能有双子座在你的星盘或处女座在你的星盘。11月可能会有一些事情，或是你们一直以来都是比较多虑，思考比较多，比较容易焦虑，而11月还是处在这个状态下，所以11月是一个很重要，你们需要去平衡自己能量的一个时间。你们要平衡好身心灵的能量，在自己焦虑的时候可能要找时间静下来，你们可以冥想，你们可以出去大自然走一走，抱一个树或跟动物接触，可以把你们的负面的能量去排解掉，然后让你可以不用
不会太过的往死里想，然后太过忧虑未来。可能会有一些事情发生，让你们需要拿出你的同理心，在11月的时候来对待人事物。这个女孩子她把她就是有一种好像把心掏出来给你看的感觉，所以某一些朋友，你们11月要用同理心的地方，可能是说，可能有个对象，这个对象可能是感情对象，或者是在公司一起合作的一个对象，或者是你的客户，你可能会掏出心来给他们看，说你的真心，你会对他们说真话，你会展现出自己的真实。第二个讯息是说，在面对一些人事物的时候，你需要把你的心拿出来，用你的心轮敞开，去倾听，去看别人，去同理别人，而不用去太用大脑去思考，要用你的心去理解。这是11月主要的一个能量场。那我们主要还是要来看，用那个塔罗来看你们的事业学业如何。好，选择3号牌组的朋友，这边是帮你们抽到的 Tea Leaf 跟塔罗，代表你们11月的事业跟学业。第一张就是钱币侍卫，代表的是说，大部分的朋友你们会11月的时候开始一项新的工作、新的事业或新的学习领域，或者是新的学校。有的人可能刚换工作，要展开一个新的里程。但是你们充满了一种想望，一种期待感，11月的时候。但是呢，第二张是权杖骑士的逆位，所以你们可能会一开始有一点点的，有一种乱冲乱撞，就是没有计划的冲撞。你们很有动力，很想要把事情做好，但是因为很想表现而导致有一点太多头马车。有的是没有好好的先去思考再行动，这是你们11月刚开始这个月份刚开始这个计划或学习的时候会经历的一个能量场。但是之后你们会大概懂得开始要用一步一脚印的方式，用钱币8的态度去做这件事情。你们会很细心的去做，收集资料，去学关于这门新项目的知识，然后每天去重复性的去练习你11月做的这件事情，然后让它熟能生巧。你们会很有耐心的去钻研，像一个工匠一样，像一个每天精雕细琢去学习去做这件事情。底牌是钱币2的逆位，代表的是说，你们可能一开始会有一些，我刚刚有讲，部分的朋友可能有多头马车的情况，但11月你会开始知道你哪一个事情对你才是最重要的，并且放掉那些其实不太需要你去再放精力的事情或人。那你们11月可能在多思多虑的就是这个方面，会觉得说很怕放手的东西会太可惜，但是你们最后还是会有清晰的思考，然后知道自己应该要选择什么跟放弃什么。好，我们首先 Tea Leaf 卡第一张是 Elephant 大象。A long journey, either physical or mental， 一个长途的旅程，可能是真的实际上的旅程，或者是精神上的旅程。Will leave you wiser at the end。 这个长途的旅程最后会让你学习到很多知识，会让你变得更有智慧。所以这个 elephant， 有的人可能你的这一个新的项目就是这个新的旅程的代表。你正在做的这一件11月做的这件新的事情，绝对会让你成长很多，不但是知识上的成长，还有智慧上的成长。有的人是心灵上的成长，你们会学习像大象一样稳稳的用很稳健的步伐，一步一脚印，然后不会害怕的向前走。第二张 Bridge 桥 Successfully overcoming a problem。 不管你们在学业事业上11月遇到什么样的问题，可能就是因为这个权杖骑士逆位的能量而制造出来的一些比较混乱的状况，不用担心，你们会成功的解决这个问题，好吗？
然后这一张 Fairman 在我上一个读牌也有出现，他是窈窕男子，就是帅哥的意思。那你们11月可能会需要跟一个有金发或部分灰发或白发的男子，或阳性能量强的女子有所交流。这个人也有可能是这个人，因为这两个刚好都是有一种同样的阳性能量，所以你们在11月在一直不停精进自己技术跟知识的这件事情上，可能会 involve 会跟这个男子一起合作这个项目，所以你们在工作上会遇到一个短发应该算帅的，然后可能有一点年纪或他染成金发的人，会跟他们有所接触，他们可能会帮助你在这个项目上有所成长跟精进。有对应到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说哟。最后一张 Bell 铃 Announcement 宣告宣布，你们11月会宣告一件事情，那它刚好在钱币2逆位的下方，所以我觉得你可能在11月会做一个宣告，说你可能要结束旧有的职业，整个转换职业，或你会结束一个旧的公司，准备到一个新的公司，你们可能会有这样的方向的宣告，或者当然也可能是其他部分，可能跟这个窈窕男子合作的一个宣布也是有可能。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你们的感情状态。好，这边是帮你们抽到的关于11月的感情。我觉得你们的底牌是圣杯7的逆位，下面刚好出现了一张 nest 鸟巢，上面有3颗蛋。And emotionally secure 一个情感上的安全感。Loving family is important to you. OK, sorry， 一个情感上的安全感以及充满爱的家庭对你非常重要。所以我觉得11月你们会呈现一种开始好像不再像圣杯7正位的时候那么梦幻，那么多选择，你们好像11月开始感觉到想要组建家庭，而建立一个家庭是你变成你的新的一个梦想跟目标。你想要有一个老公或太太，然后一起有一个小孩或者一个宠物，然后在很 cozy 的家，就是抱在一起一起看电视，那种很 snuggly， 然后很温暖很亲密的感觉。你会有这种11月会出现这种想望。那第一章这个是权杖3的正位，我觉得你可能有伴侣的人，你们11月会处在一个关系继续持续成长的过程，你跟这个伴侣会是一个很好的伙伴关系，并且决定要继续走下去。有的人可能是11月的时候会有旅行，那旅行的时候可能会碰到一个对象，这是另外一个权杖3正位所代表的意义。也或者是说有一个人你曾在旅行的时候遇到的这个对象，他正在深深的想念你。 You are highly thought of ball。 蝴蝶结是说11月会有一个人非常的想你，而这个人有可能是在你旅行在各个城市走动或不同国家走动的时候所遇见的这个人，而你可能11月的时候可能有在思考要不要去旅行去见他，也是有可能部分的朋友，好吗？但是为什么说部分的朋友？因为第2张隐士牌是处女的能量，所以选择3号牌组的人，你们可能有强烈的处女的能量，或者是你的这个对象他有处女座的能量，所以你们11月还是会呈现一种想要独处，比较需要自己的空间跟时间去思考。因为我们刚刚其实一开始就有看到这张老虎眼，它是不是有说处女跟双子的能量，所以你们11月可能因为这种多思多虑焦虑的状态，可能在感情关系中没有办法付出的太多，不是你不想，是你可能无能为力。因为我们这一张是权杖国王逆位，权杖国王逆位就是代表了一种比内心年龄比实际年龄年轻。11月的时候你可能还没有到达那种可以稳定下来的成熟度，就算你想要跟某一个暧昧对象
准备交往，但是你11月还没有到那个点。另外一个可能是因为工作或其他的原因，让你11月没有太多的精力跟体力去投注在感情关系里。但是我常强调，不是你不想，是你可能还不行，但是你心里一直其实有一个愿望是可以成家。所以你11月可能有开始单身的人在搜寻可以成家的对象，可能会以结婚为前提交往。那有一些人可能也同时想念这个正在想念你的人，因为当有人在想我们的时候，我们的能量其实是连结。当我们突然想起某人，其实有的时候是代表这个人在想我们，好吗？然后这张 Beetle A good fortune 好运，所以你的这个好运可以说11月整体状态是有好运的，然后你的情感状态当然就是算是好运，所以就算你躲起来，我觉得你如果有另一半或你有暧昧对象，他们可以理解你，所以你不用担心说躲起来这段关系就没了。当然适时的去寄个简讯打个电话还是很重要的，好吗？这张 hat 帽子 You will be playing a different role， 你会扮演一个不同的角色，这个很有趣。这个如果跟 nest 加起来一起解释的话，代表的是说有些人有可能会真的成家，有些人可能真的11月会有结婚的决定，或者真的举行婚礼，而你就会成为一个丈夫，或者是暧昧关系进入稳定关系，你就会成为一个男朋友，然后或者是成为从丈夫变成爸爸之类的。这是我这边读到的讯息，有对应到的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说。我刚刚虽然是说男生，因为这边是阳性能量场，当然也有就是可能变成太太啊，然后变妈妈啊这样的角色的不同。那这个角色的不同会给你带来好运，比如说你本来是刚结婚或者是还没结婚都没关系，然后怀孕了，通常我们怀孕会带来好运嘛，所以这也是有部分的朋友可能会对应到的情况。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浪漫天使，看一下宇宙对你的11月感情有什么建议。好，宇宙给了你们2张爱情建议卡。第一张 Don't make decisions based on guilt or what you think you should do， 不要根据你的罪恶感或你觉得你应该做什么去下决定。For it is only in being true to yourself that you can be true to others， 因为只有你对自己诚实了，你才能对别人诚实。所以如果这边你们的11月能量是要掏出真心嘛，要同理别人，这边有几个状态，就是说你不要因为可能觉得对不起某人，他可能对你掏出真心，然后你同理了他，而觉得对不起他，想要跟他在一起。这我只是举个例啦，可能有的朋友会遇到这个情况。或者是你不要因为某一些就是可能因为同理心很强，然后去掏出自己的真心，或有的人是说对方可能秀出一点点真心，或者是给你情绪勒索一下，你就掏出你的真心，好吗？就是不管任何的决定都是一定是对自己最诚实才做的决定。第二章 Close your eyes and tell yourself that you deserve to feel joyful， 闭上你的眼睛，告诉你自己你值得感受到快乐跟美好。 You can allow joy into your life regardless of the circumstances you currently find yourself in， 你可以允许快乐进入你的生活，不管你现在人生的状态如何。我觉得如果这一组的处女能量很强的话，你们是一群对自己要求非常严格的人，所以宇宙才会给你这2张卡。你们可能真的就是太用脑袋思考一些事情，不是用你的心去感受，所以可能常常会不想做错误的决定，反而做了错误的决定。那你要闭上你的眼睛，告诉你自己你值得感受到快乐，不管你做了什么样的决定，好吗？不管你现在是处在什么样的感情状态下，你可能有些人真的拒绝了一些人，所以给这张卡说你还是值得快乐的，不要因此就郁郁寡欢。那有的人可能被拒绝，或者是没有得到情感上的满足，
不管怎么样，找一些其他的活动让自己感到快乐。你的快乐来源不是只有这个感情对象哦。好，不是最后，但是我们整体请宇宙给2个建议。好，这边是指导灵跟宇宙给的2张针对你11月的建议。第一张 Vision， Get clear on what you want， 你要很清楚的知道你想要的是什么。所以事业上、学业上、感情上，你都要看清楚你未来你要的是什么，你才能走往那个最正确的方向。像感情，有些人可能就知道说自己其实想要成家，不再是以前那个漂泊的人的话，那你就知道未来的对象要找什么样子。我只是举个例啦齁，你们11月的目光会非常的明亮，然后你们会看得很清楚你们想要的未来是什么样子。有些人 vision 可能可以去配个眼镜好，题外话 sorry 开玩笑。有些人可能会做眼部手术哦，有对应到欢迎，对不起，这是刚刚跳出来的讯息。如果有人11月要做眼睛的手术矫正视力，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说。好，然后这一张是 sign 迹象。If you are looking for a sign, here it is. Voila， 这个手呈现着蝴蝶。你们是否有内心偷偷问一个问题？如果要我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就给我一个 sign。如果要怎么样怎么样，就给我一个粉红色、紫色的蝴蝶。如果你真的有问这样的问题这边是你的 sign， 那就去做。如果你看到的这个 sign， 就是一个指示说，去做吧。他要来了。他是对的人。这是好的工作之类的。或者是你们出去，如果真的有看见粉紫色的蝴蝶，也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好吗？你们可能会去郊游的时候看到这只蝴蝶哦。好，最后环节，用天使解答卡来给大家3个答案。牌组3的朋友，你们现在可以暂停影片，慢慢静心，心里想着你的这个问题，然后睁开眼睛之后，哪一张牌最吸引你，那就是给你答案。首先我们会从左边开始解答。第一个答案是 Don't stop， 不要停止。不管你的问题是什么，继续做，不要停止，继续努力，好吗？一定会有成果的哟。第二个答案是 No， 很清楚的一个不。所以他们觉得这条路不适合你，这个人不适合你，可能要换一个方向，或多给一点时间观察哟，不要太快的去做决定或做什么动作。第3个答案 There's something better， 还有一个更好的东西等着你。好，这边括号等着你。所以你问的这个可能是人，可能是事业，可能是一个学校之类的，有可能会说这个不行 There's something better。 我觉得这2个答案可能是有关联性的，所以天使鼓励你说不用执着在这个选项，因为还有更好更适合你的选项，好吗？好，我希望今天的读牌对大家有帮助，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并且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也欢迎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你的按赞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非常感谢你们，也会帮助这支影片传播给其他需要的朋友哟。然后也欢迎订阅我的 Instagram Associate Indigo， 在上面我会 po 每周运势以及不定期的其他主题塔罗运势。欢迎大家在我的 IG 上跟我互动。那我们下次见咯，拜拜。